它追逐没有啊？你们要去哪里？下去。你们回家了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下山去买工具，因为我们工具比较少，我们挖地基的话需要大量的工具，那些铲子呀、锄头啊，我们全部给它购齐。到时候那些进驻材料的话，就等师傅来了之后，统一给我们规划一下需要些什么材料，我们再统一去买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先买这些工具，因为工具的话，即使不修房子，我们自己也需要。对，有的时候插一个工具跑到插他们那里去，太不方便了。现在天也快黑了，他们也要回家了。离城近就是好呀，要什么东西马上就可以下山买。到时候买材料更方便，只是运上来的话不太方便。对，我们这上面运费比下面贵很多。对，如果在县城的话，估计人家都不要运费，直接包送到家。像我们这上面的话要加运费。是的。阿黄，你在干嘛？阿黄？我忘不忘？他追逐没有啊？我们这里没有敌意的。哦，这狗太吓人了，见咬人。每次走到这里都有2只小狗追逐没有。今天应该不会有了吧？哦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有呀。后面的一个，别追着我们有呀。你看我们是不是很受欢迎？下地骑车真凉快呀。现在这个天气还是有点冷的。还好，穿着棉袄。是说，大家看老虎似的。这真的是20度的左右。刹车都要冒烟了。这条路主要有点费刹车，不费油。上去费油，下来费刹车。白天那么多，我们只能在这里来找一下。这里有，买个金铲。它这个只有锄头啊。有铲子。这吹最好的人包。这60份。这个有包包不啦？多少钱这个？10块钱一包。这个宝宝。这宝宝也钱是吧？宝宝好钱？啊？4块。4块。
4块钱。要不要买把跳锤？这个修房子的时候需要，因为地基里面有很多的石头，要用这个去打，软软的。这个好多钱？才60块。买少点？你来看吗？少点嘛？你拿60块钱吗？还有这个，那个一头15块钱。还有没？还有15吧。啊，那个这个就好。拿2根儿，怎么那个挑点1根儿啊？两根15块钱。哦，绿帽子这个，我在网上买了安全帽，结果发现人家这里这么多安全帽，而且它这个5块钱一个，我在网上买的那个是10多块钱一个。那看来很多东西还是在店里买划算。对，已经到了，等一会儿我们拿上去。啊，到了就算了吧。好2个。看一下哪个好一点，这2个吧。好，这个要不要？哦，这个用来铲泥巴啊。嗯，拿一挑。这个好小，再问一个啊。这个不知道结不结实。这是3块钱一样的那个。哦哟，现在算账。这2个那个戳串儿是28的嘛？107。绿色的吧？我们堵车的轴承坏了，买2个轴承去换一下，看能不能换上去。还有那么？想到了再来买吧。没有就这些。好，就这些吧。完了。他娶到我了。真的是小坏。好，谢谢哈。好，拜拜。啊，拜拜好。满载而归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 120块钱买了这么多工具。对呀、所以说这些东西买也不贵啊。对。需要的东西就尽量把它补齐。这个3轮车还是很方便的。放得下了不？可以。现在我们终于有金铲了，2个金铲一起用。好，走吧，你扛着啊。好，走吧，出发。回去了。给一涵他们带一点吃的回去，不然的话，下次又说我们出来骗他。一人2个吃了这么多吗？还有叉叉们呢，叉叉给我们带孩子呀。哦，好吧，走。